现在，一晃转正站在我面前，在经历个轮回，不就是为了这样？明的一切，脱下你的自尊就能征服我的眼，这世间有多美，我也再不见只留你的泪。在被撕裂的。

神的子民不会屈服，玄君之师。 生海波，一笑一心，有为何歌。 那个冰块脸怎么不见了？啊！怎么回事啊？不，西风。 伤吗？痛苦吗？<laughs> 这还根本不够，不够偿还你们当年对吴王的所作所为。西族和玄水教都是献给吴王甚的祭品。哈。西风。 振作一下。 唯有心可以换心，唯有命才可以抵命。西族的传人，我以西族大祭司之名，将海魂珠赐予你。 这大祭司西岐，为了牺牲的朝族，为了西族苍生，以海之魂化为云雨，升腾于天，落降于海。 这家伙跑了。西族人能存活下来，都是靠着老族长的牺牲和海魂珠的力量。是啊，族长是为我们而死的。面临灾难，我才开始明白大祭司的无奈。他把海魂珠交给我，或许早就已经料到了这一切。这。 都是注定的吗？我虽然无法完全认同他的做法，但我相信那是一种更加艰难的守护。族长和大祭司将一直传承于你，是让你能肩负起西族的未来。 父亲，我不会让您失望的。 今日，我以海之女神的名义起誓，我西宁谷之子西风，将继承先辈遗志，守护西族子民，永世安宁。族长，既然海妖已经平定，我和小洛就此告辞。是着急找你的妹妹吧？我总觉得。 这次圣魔袭击西域湾，并没有那么简单。赤瞳，他为什么在最后关头忽然撤退？千年之后，定让你们血染碧海。你的意思是，障眼法？没错，找西族寻仇不是他们的目的，圣魔是前任玄水祭司一手所造。 这一切的恩怨，都指向一个所在。银川。银川居于内陆，他们很有可能会先占据一个离银川最近的海滨城市——平海镇。同光，能听见我吗？ 醒醒，小洛，是你吗？有人吗？ 人吗？大家都上哪儿去了？有人没有？想不到海妖出手如此之快，我们还是来晚了一步。没有人就算了，怎么连个海妖都没有啊？你料的不错，圣魔确实在打平海镇的主意。可是他们明明得手了，为什么又放弃了？只怕是他们魔高一尺，却有人道高一丈。 你们可是在找什么人？通光，你到底去哪儿了？是谁把你抓走的？我的娃娃呢？姐姐帮你收着呢、嗯。是谁让你碰他的？他是我的娃娃，我的娃娃。通光。 你这是怎么了？你不认识我了吗？他只属于我一个人，你们谁也别想抢走。他是我的，是我的，是我的，是我的！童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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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们到底对你做了什么？ 放心吧，只是昏睡过去了，让他休息一下。多谢你救了我妹妹，还有前日在沉船中出手相助，还未请教阁下尊姓大名。在下玄吉，号游历四方，这次也只是碰巧相助，还请大祭司不必在意。 我的风头都叫那个冰块脸给抢去了，这不公平，不公平！蛋、嗯、蛋，不如你变个妖怪让我打吧。嘿嘿想看更多动画情报吗？关注天域动画官方微信微博，最新资讯、幕后揭秘应有尽有。小洛船长带你看片，带你飞。 追落云，追玄尽乘风而归。当海潮之歌融进海水。 上一滴倒流着溯洄，当海螺被打碎，自由被赎回。 拔剑相对，嗜血如飞，暗幽幽挥数十或数兵，静默陷阱，轻目睽睽，生来纯粹死于世无悔，前路茫茫，无处可退，忽有花火为途遮眼灰，不过所谓，不如沉睡，苟成赎罪。 将在作恶害人。不，看来银川这次在劫难逃。或许和十年前发生在此地的那桩旧事有关。此地不可久留，快走！ 眼保健操开始，闭眼。第一节，揉天鹰穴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。<coughs> 喂喂喂！Yo yo check now A B C D E F G，侵害李皮蓬，碳氮养肤奶。惊奇 <coughs> 老大，可以啦<咳喊>！愚蠢的人类。 我们海妖卷土重来了，害怕吧，颤抖吧！哎，黑蟹，你外卖点好了没有？我要吃味极烧烤。死、嗯、胖子，别嘴！等人家先擦个防晒霜，你不知道这陆地上有多晒，把人家娇嫩的鱼皮都晒退鳞了。别吵了，那个红发的驱魔小子赶过来了。哎呦，老大，我们快逃跑！不准说逃跑。 我们采用计划 B、嗯。讨厌，人家防晒霜刚涂到一半。哎，亲奇老大，我们什么时候定计划了？呃，计划 B 是什么？白恶，你这个蠢猪，我们根本就没有计划。你们给我闭嘴啊！就是这个教室。今天。 我就来收拾你们了。喂，外卖吗？要一份味极烧烤，不要海鲜，谢谢。嘿哈！三位要吃瓜吗？你们都给我严肃点，我们正捣乱呢。那个害怕的同学，你的表现不错。你们好，我是学霸，我有一个问题。问个屁！你问。 我每集听雨都有追，为什么你们的画风跟赤瞳不一样？哎，说来话长。本来我们三个也是像赤瞳那样的大帅哥。嗯嗯嗯，老大，我去拿外卖。我们海妖的力量诞生自深海中涌动的某种奇特能量，这种力量帮助我们在繁殖期捕捉到足够的食物。我们什么都吃。 我们尾随西族来到了云锤大陆，然后遇到慎老大。我们崇拜慎老大强大的力量，忠心追随着慎老大。千年之前，赤瞳、我还有白鳄黑蝎是慎老大的左膀右臂。那个时候，我们仨也有着赤瞳那样的容貌和大城府。我们在沿海一带呼风唤雨，为非作歹。哎 可恶，特务西族和玄水教，害得我们慎老大。<laughs> 我们三个妖因为被封印波及，被打回了原形。哼，你们两个就是刚才在广播里捣乱，我们学校的吗？把年级班级报出来。哎，我怕你啊！<laughs> 小洛老师，我们走错教室了。哎哎、老大，我拿外卖回来了。 放学后到我办公室来。放学了，回家玩游戏了。老明、嗯嗯，你等等我。